线有插好。线没有拆掉过啊。OK， 一分零九，一点零九。什么一分零九？一点零九。哎、欸，怎么只摸到一只？还有一只。啊，你还是小心。在这里。好。好，没有屋顶。哦，快吐了，快吐了！狂下雪，一直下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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这个场面的小小是你吗？不是吧？不是吧？这里有个好深的脚印。不，我差点一脚滑下去。第四嗰個行曬啦，行曬啦，咁嗰個六點鐘收到你。好耶！怎麼辦？有一個人，我還想要拍這個店的外觀整個，但是剛好有人在那。你這樣拍得到全部嗎？咁即係四嗰個就最後。可以，有人要再後退。可以。我的那个，怎样？他的那个雪板有点被弄歪了。
较松，可能要比球类更好。穿三层，这是水，就是下的虽然是雪，但是下面的温度可能没有很。呼呼呼呼，你看这样是很可爱，很可爱哦。粉泡泡可不动。对啊，所以这是特产，感觉一定要吃。也没有啊，是它只不过加了一个蛋在上面，就叫特产。它里面全是汉堡排吧？汉堡排啊。今天这样滑下来，你根本看不到下面在哪里啊，就会觉得很安全了。会安全吗？很安全啊，看不连路都看不清楚了。不是路看不清楚，是不会觉得下面很远。反正今天我是不要再去左边红色的，对，能够避免。唯一避免的方法就是从中间去，马上被我可能会惨死掉。我不觉得，我觉得今天那个那么烂的那个地那样子，说不定他都比他好。对啊，所以你也要一起来试，对不对？啊，不然嘞，反正那个红的那么烂的都摔成那样都死了，气死了。有在录吼，看一下。嗯，我有。你上面有水哎。正上方不管，不用，那就是会这样。在海绵上你就不要理他。是在海绵上，在你的镜头。哦，那就要一个大点，那就需要讲乱接，不用擦，你只要抹一下就好了。你用不着把它擦到干，完全没有用。它就有卫生纸，帮你擦一下就怎么样？好了。我的呢？那你就擦到正上方吧。为什么要擦到正上方？因为你上面滴了一点水、啊。其实那些血碰到这个，马上就化掉了。好的，我镜面擦一下，我手用。你要不要擦镜面？不用擦了，没有用啊，等一下又会来一坨。至少现在是干净，接下来也好。这时候手就会冷的。我要准备戴两层手套了。哪是这里？要哪是这条车啊？你是路痴吗？这边还没有到山，这边根本就还。雪之广场的下面嘞、欸。真的吗？这边我们还没到汉堡王嘞、欸。然后你说从这边切过来。我觉得他刚刚应该从上面下来。对啊。我们就看你从很高的地方下来，就不是我们刚刚从。你从多高看？从右边也有红色的地方开始。我不知道怎么形容哎、欸，你要跟我讲。很高就是了。蛮高的啊，我好像就看到那应该是他。你是从中间下来的啦。对啦。你有没有看你的国际记录？没有。我看的话就是全新开。好啊，不然你就带着我们走啊，看看，最后看看地图，看什么来着？讲半天。我从这棵树。我从这边坐来的啦。可是这根本跟这条路没有关系，这个我都知道，你讲错了。我真的不知道。我从这棵树跟那棵树的中间下来。走啊！本来还相信你的，破坏光我们的信赖度，一点都没有。干嘛这样？那个车有在动吗？可是我们本来也没有要坐那一台、啊。你不是要坐那个圈片吗？圈片是中间这一台。对啊，我就是跟你讲圈片没在动。
可以说没在动啊。是啊。今天不能当圈皮人的。有开有开，只是没人做。有动那么慢吗？对，就是这么慢。哦。没人做而已。靠腰哎。怎样？不会吧？我们有滑过的线就不恐怖啦。要看雪量。啊？做累。滑下来不恐怖，但是坐累不太恐怖。为什么要恐怖？随便棒棒棒棒挡住不就好了吗？没有，就大风雪是觉得很恐怖。哦，是啊。现在没有风啊，没有大风。他为什么没有这样感觉？哦，你要说冷上去。哦，他们这里好像没有在用盖住，所以你看这里不能夜滑，太冷了。我们那时候就冷死。夜滑，夜滑只有下半部那一段，我们也不会想滑。绿的，你知道夜滑要干嘛？很冷，没旗子哎，还好昨天玩到。搞不好这周末也才有的。是吗？周末加风了。好冷。是啊，都没人做哎。好冷。这这种大都是做梗，都爬爬这种真的很冷。那上面有两个人，看到。两个坐在椅子上。它会掀起来，可能会积很多雪。是吗？该不会 off 了吧？你知道昨天山顶的那个三点半吗？对。那就一个一个把它掀起来。收工啦。对啊，收工。对啊。没有山顶那个就正式要关了。不用积雪啊。那这个没有。哎，这个有。在弄吗？它是自动的。没有人弄。我站不起来，太危险，太慢了吧？推我一下。手套哎、欸，要现在戴吗？要现在戴吗？我要，因为我会很挡路。不会啦，你在我边边。你要不要多戴一层手套啊？会冷的。有差吗？好啊，那就先来打。有是有差吗？少戴的话少流汗啊，少流汗就干的手套就没了。我想省着后面再用。
手现在戴了也没有用哎、欸，手还是很冷哎、欸，怎么办？我暖起来了。我没有，手已经冻僵了。然后刺激一下。啊，冷哦，冷哦，好冷哦。连巨兽都是水的。哎呀，是啊。啊，那我上去吃串饼干好。你拿一个碗在那边接好了，感觉这样。没有最干净。我要拍照，我要拍照。没有最干净。不知道看不见山顶在哪吗？今天这样滑，如果我们在不是晴天的时候来挑战，这样像不像？像不像？你看，你看，那个人就一直摔，我怎么就这样？那这里会不会？我看到，有看到，那个人一直摔。那是雪道内嘛？这个不是雪道内，这个已经不是了。哎、欸，那已经边边了，已经是茶几子这边了。对啊。我、哦、好冷哦，我背后好冷，我不要靠后面，吸走我的热。好冷，你们不会冷吗？还是你已经没有靠？然后起来又再一次，啊！我今天也有摔倒的时候，觉得那里又不我会停下来，不行，只是站不起来而已。对啊，就很松啊，站不起来啊。没有很松啊，他我都看得到他的板，他的板没有陷下去啊。就比一般雪道还松啊！哎、欸，没有哦，他那个还雪道哦。啊？他那还雪道哦。是啊，我就说他那只是他的不行吧。蹲这边哦。他蹲那么低，他是不大敢下吧？哎、欸，不一定哦，搞不好那里松雪松的要命啊。对啊。搞不好那里是这边雪随便你挖都没问题的。就小动物吃过吗？那小动物会撒满整山头啊。但是你要保不便血吗？还有海湾。没有急难疾病，欸、搞不好中了一种雷鸟什么病，烤腰，就是被雷鸟走过的血吃下去。这应该一次就好，然后我们坐缆车，然后就去坐港都啦，对，港都啦，然后港都啦一下去，去 Jacky 那边烤手套，好。手套，然后山顶滑个几次，然后再顺了以后就去玩玩看那个黑线。好白哦！啊，好白一片。对啊，就是你现在转过来，我看就是右半边是雪，左半边没比较没有风向，有吗？哎呦，我的脸啊！对啊，面罩上。化掉就会变湿湿的，不要让它化掉。我这边还好呢。你的比较湿，表示你那个裤子比较没有隔热，它吸你的体温，它就会变湿了。大雪纷纷。我觉得你待会镜头上都是哎、欸，你这样录更没有办法录了。我现在抹一抹已经还好了。你不是你自己的都是水珠，那你抹一下就好了。水珠由大变小还是好比较好一点。你不要把它抹到没有，变成小颗就可以。出来打哈欠，他就在睡啊。你的手现在还冷吗？还冷。嗯。哎呦，我裤子这里越来越湿。嗯。大腿内侧。好的，慢慢掀起来了。嗯。好、哦。呼呼。好、哦。很痛。
昨天多半公尺到一公尺。会啊。你去挖树旁边一点的啦，这也算是刚下的吧。对啊，你说那边了，或这边树旁边一点，这边吗？这里都算刚下的、啊。不要这么接近地面好吗？高一点的。你要你脱鞋子啦。反正我就看着你，看你干了什么。啊，哦，很深嘞。很深哦。很好啊，尽情享用。下一次长野县的警察就要，你说影片吗？好啦好啦，还是你说你要用 iPhone 哦？什么东西、啊？好弱、哦，咚咚叫出来。看起来像你刚吐了两口血一样。先吐一次，吐了两口血，再来弄漂亮的。我想我的 iPhone， Oh my god！ 你要说路上捡的掉的草莓是让肚子还行吗？为什么又在动？不过来啊！没有帮你拍吗？我在觉得在晃哎、欸。懂吗？地板在晃哎、欸。缆车站那边嘎啷嘎啷吗？你又要山峰了吗？最好是山峰。人像。这样也要人像。其实没有作用啊。你要拍影片还是？都可以啊，影片好了。嗯。耶。草莓冰。啊，草莓冰。呜哈哈！大福。你还有一颗要吃完，你要把颗，这是弄很圆的好吗？哎，这个好漂亮哎，好硬哦，太冰了，太冰了。你等下肚子很冰，我跟你讲。你弄圆的吗？你弄成圆的啊？你把颗，不要，你把捏成雪球啊。赶快站起来，帮我拍个照。你可能站不起来。因为它前面太深了。好，我停掉了。起来嘞。我看人生。拍照。来，一二三，一二三，人像嘛，等，等一下，一二三，舌头会冻住。冻住就把它吃下去了啊。好。我就有粉红点点的感觉。你看一下，你看一下。不用看啊，帮我把裤裤啊。好，回去了，回去了。还是上面很松雪啊。应该这里今天雪质都像这样，早上下雨，接着又补了雪在上面，软软的，就是有一点软，有路哈，要不要擦一下？擦一下啦，不然都什么都录不到。哦，好啊，不知道在录什么。我觉得我镜片一直在滴水，你擦你自己的，有了有了，好了，收起来收起来。镜片就不用了啦。
你没有出发？最好是。对啊，走。哎、欸，你的帽子，你的帽子，你的帽子会积雪，我跟你说。你里面中层是不是有帽子？有。你中层的帽子也卡在那边。张国维。帮你卷也卷起来，好。好。卡到我的白了，你看。不要弄倒。哪一把被刮倒了？真的。山了哦，好深哦，好不好？啊？哪有安全？被大家烤乱七八糟的。好可怕哦！对啊，看起来很恐怖，很乱。但是碾过去却没事，我觉得看起来真的怪怪的。我今天这里也不上来了。对，我也不想要回来。太累了。回山呐、啊，回山呐、啊。好。好乱哦。
很累啊，就很乱啦、啊。我也不大胆用小小胆的方式。你安全就好啦。没有，我就在想，因为这样子我也觉得不大安全嘛、啊，体力耗太多的话也不大那样。我想一下，其实固定力还蛮好。很松啦。对啊。但是直接放就让人害怕的是。这样也可以。怎样？其实这里用回山可能反而比较感觉更不安全。哈。因为好像用双手三下那一招。我现在没有办法想那个。想倒啊！好累哦！
啊，累死我了！我快来了，等我一下。超酸的。安全啊。哎呀，没有，我也会在这边摔倒。不要不要，太快也会摔倒。你真的很敢冲哎、欸！对啊，所以就赶快冲啊！我已经停了哎、欸。真的吗？然后我就想，我不知道去哪里。他不是要去坐缆车上去？对啊，在哪里？哦，那我就在这边等。啊？完了，才滑到这。你还要再滑这个吗？不要，好累哦。
还好吗？有没有怎样？练一只脚哦，抬不起来呢。双手伸直的时候，往前伸直的时候就比较容易抬。哦，往身体旁边一点，让你左右。把血排干净再进去。哦，先站在里面再拍啊。站在这里拍。惨了，我就衣服都湿了。
套啊。我会说手套里面没有。我的手套起来那个差哎、欸。冷吧？还不会冷的，我现在发热是热的，但是全身湿很讨厌。要暂停吗？都没有啊，没有可以不用暂停。你的手帕嘞？手帕你要吗？我自己有拿，我就问你。我有啊，但是我手帕没有想要用、欸。没有想要用，什么时候用？洗手的时候才用。没有啊，洗手我都用烘干嘞、欸。它那个上面那 Jetty Kitchen 的那个风很大，我就给它烤到变烫，它会关。所以下雨还是有差。今天滑到的都是下雨的雪子，好可怕哦，好可怕、哦。至少它不会越来越快，只是它的，我觉得视觉效果比较恐怖，就是觉得有东西挡你，但其实它挡不了你。对啊，其实我觉得还好。怕？那我问你哦，你说你去滑的那个黑线松雪区，它的雪有比较松，比较不湿吗？对，比较不湿，比较高吧，没有像这个那么湿。因为湿的就是会。有人滑过就一块块啊！而且我刚还想跟着别人的那大玩，然后结果他被绊死，摔几次？没有，刚摔两次吧。而且我一次跟别人玩，而且我还趴在雪地上帮你们拍耶，有看到？我有看到。我不知道你在干嘛，我就知道他在录影啊。我没有录影，我是用人像。哦，有人像，最好是拍得到人。怎样？你就不要等下说。这是一种迷信。你刚吃草莓的人像还不错吧？太远了，对啊，我还比较近。你看，等下很厉害的样子，你看这是就要很 bumping 啊，就要帮你拍那个很 bumping 啊，很好。然后就想哦，好吧，我休息一下好了。草莓冰啊，看起来很好吃哎、欸。就草莓红莓，红啊红。
下来，不会滴下来。八方票啊！
换没有问题，直接换。所以这照我的计划就是八方两天，接着中间卡盐月，接着再去八方。那去盐月的时候就可以领，领那个抽到的票。你是两日，我一日嘛。对，抽到了八方票。那你也抽到两日啊？他抽到两日，我抽到一日。对，各抽到都是选票的。所以你抽到两日啊？你抽到一日。现场换好之后，那个价值不会有人怀疑的，而且万一那里大家都在排队的话，后面的人一定很得意。那你不要等我一下、哦。没关系啊，等我还。你找个外国人啊，结果他讲希腊文听不懂之类的，应该不会。对，我都可以吧。对啊。所以那个是一天券是多少钱？然后我们买多少钱？其实你还有个更赚一点的方法。如果反正都是要卖掉的话，你领到的应该会是共通券，对不对？然后因为你是中一日券，你就第二天去八方卖，因为八方的一日券比较贵。哦。盐月的一日券好像才4000，八方的一日券5500。他是用了之后才开始，他不是算。不，他应该会发给你一张共通券，就跟我们这个要换的券一样，你就收着就好。我觉得这样比较划算。你已经拿到还没？就没有，他就是要我们去那个点，没有给我们任何东西。对啊，我们两个抽中的都是要去盐业，然后连买的都要去那个点，对不对？对啊，我们三个人的取票就是刷卡买那个讲座的取票。就他信用卡刷完而已，没有给票。他说就去那里领就对了。后面我带信用卡。你有带吗？有带来，但是在箱子里。好，先记得这件事。对啊，这把拿出来。这裤子真的很缺哎。我们而且我们身上没有任何东西可以证明我是我哎。看这个 water resistance。没有，我们那天要不要把护照带身上啊？哦，好麻烦，要，只好吧，要，不然我们都不能换送的啊，不然我们都没有办法证明自己啊。对啊，我就是自己。我有尿尿，我不能笑哎，我尿尿也是很急啊，就想尿尿啊，太急了。我刚可是没上呢，虽然我现在想，我刚上过了，我还好。然后我们在讲课都录音。我们今天不能当圈片，只能当一次圈片。你的手指上有个洞，我知道啊，那是破洞。其实我不知道多远会到，往下降的时候就快要到了。往下降，然后你看到那个 Jackie's Kitchen 的时候，怎么办？雪迹里面有点雾雾的。没关系啊，反正等一下只要冲到那个 Kitchen 而已，就要进去。都湿湿的。对啊，我擦完了放这里。哦，你说你的手帕吗？我没开窗户，很笨。内外温度差这样，但是开了又怕什么东西跑进来，要开吗？没关系，都快到了。嗯，这贴什么？都是雪怪啊！哎，那个是那个啊，《喵喵大战争》手游啊。我不知道是什么。没有很多
车的件吗？啊，保在护衫的件吗？没有，保在护衫一件，但是里面就是内裤之后就一件那个 base layer， 然后但是有刷毛，就是那个是主流，跟紫色上衣那个一样。然后之后再一件那个运动速裤，就是 Nike 运动很紧。然后再为什么不是运动速裤穿在里面？哇，因为要穿吸吸汗的、啊，吸汗你是不是 base layer 放里面啊？运动速裤在里面，然后它就不干，然后就你那边热的要死，你这边一下冷的要死。然后呢，就是再一件。再一件那个刷毛的暖的裤，然后再一件那个，穿太多。等下帮我拍一个照，然后勒的要，它实在太紧实了，我也摸不出。大腿两倍粗啊！哦，什么？没有，都是裤子造成的粗的。没有，本来就粗，没有白粗。我大腿本来就长这样啊，这个形状的。就他那个要瘦也很难，因为他很壮。他是壮，我们就是壮，然后就录起来，证据在此。你们两个又嫌我壮，我有嫌啊，只是找到证据。我只是陈述事实，你就是壮。啊，尿尿哦，因为我刚吃了两块草莓冰。看还要多久才会到？再给你看。GPS不准吧？准啊，很准，超准。我的不准哎、欸欸。我的每次打开那个地图软体都不一定标得到我在哪里。哦。大约在四五分钟。为什么还要四五分钟？因为看看距离差不多。我已经下降了呢、欸。对啊，下降了、啊。差不多啊，还没啊。因为看距离差不多，差不多只剩五分之一了。沿外围找，因为
台湾烤什么？把你推下去啊！你把鞋穿，你怎么刚刚是被他推吗？对啊。切。